陈超明委员质询。喂，主席，首先有请苏院长。好，苏院长。委员你好。一六你好。我的矫正司机，如果发音比较不清楚的话，好，请多多见谅。没啦。我今天在要跟你讨论水的问题。你怎样庙里管有五座水库，占全县的17%，今仔日竟率全国之先啦。下周要攻五停二，这好我是靠气吞不下呢。你要怎样？你宜兰水库使用29年，天文庙的管一天20万吨，到今嘛拢总有21亿吨的水，无好阮庙的管。后来永和山水库97年到今嘛，阮已经提供和新竹科学园区2亿吨的水。现在庙里管是水资源输出的县市，现水我们是第一名，安尼敢合理？委员，你这个解释唔对，这个分析背景嘛唔对。现在要对新竹买这10万栋送来庙里呢？你要哪讲？一定唔通安尼甲我讲，我庙里个水都够啊，恁定定安尼。你水拢打去啊？我用什么？起码目前打伊。我的水干了是送给外县市，我不给外县市，我就袂渣嘛。不要，唔同你讲，委员，这个这款讲法背景唔对。我跟你讲，开始是对的。你在，我唔是讲跟你闭关主义的呀。我现在如果不提供外面的水，我觉得我苗栗县够用啊。委员，你讲我清楚。好啦，无，即摆若新竹要送苗栗的水，卖送。你主张安尼吗？我系讲会用卖啥？我甲你讲，阮家己只有够，袂用安尼讲。是无哦。我甲你去争论安尼，我无意思。这是阮满北的悲哀，甲阮痛苦的所在。我搁甲一定强调一句话，你是要在这辩论的。我水源不实施的话，我苗栗县的水绝对够。我刚安尼甲你讲的呀。所以今仔日我可能要讲，你们爱甲阮回馈一下。庙里管属于财政困难的县市，我希望你管理人民生命财产的安全，搞不好重大建设啊，严格免除或降低配合款，因为财政困难。你今仔一直在讲遐道理，我知我规十年去奉献付出，无跟你要求什么呢？今麦是大家拢无资源，我是有高资，但是我还要支援别的县市啊，别人在跟我讲啊。好啦，委员。你这个前提事实上唔对去啦，因为转台湾水哦，苗栗新竹这个说降水雨水较少啦。限水期间，我来讲啊，起码喷水机器啊，延高全民水费，我未必该争论来呢，我必须跟你去讲。好啦，委员无倒转来讲你的财政，你都要讲，你讲苗栗财政困难，都以往各地帮忙，那安尼各地嘛讲。苗栗家己顾，这个、各地卖个帮忙。时间不长了，这你讲哪？你讲哦，苗栗财政困难，希望各地帮忙。我只方面讲这第几点？我跟你要求拜托的是安尼嘛？对。比如，那叫你头多一点利润。我跟你讲，有目前苗栗县的状况，我水源足够，我是输出的水源。好啦。我无跟你要求，恁给搞帮忙就算。我刚刚在讲的重点是在这个地方。你两个都多矛盾，无矛盾，绝对无矛盾的。可能你还阁无了解情形。21亿吨的水，每天要提供20万吨给苗栗县在用都没有。即马四月车哦，开始到外港新竹一万栋上苗栗啦。你如果你有安尼想法，我嘛有当时啊，乡亲也无了解。感觉恁的思想啊，拜托委员啦，安尼好。委员，你都。无啦，委员，你小听一下，拜托个。委员，你影响那大乡亲，你哩遐济，你着甲解释一下。台湾是一体，咱有诶先帮忙人，咱无诶先人帮人，咱即个，那就你即摆要讲诶财政困难，意思嘛同款嘛。你这个我赞同，我即摆重点就是第一点，
我的重点也在这个地方，彼此互共有需求，彼此帮忙解决困难，安尼好不？好，全面啦，配合款啦，无钱啦，好不好？这是我，我讲委员，像政委我去，来来来，政委我去，你讨两件，我两件拢全额补助啊，吼，你安尼害我四件呢，你要看。我是有感恩的人诶，是啦，所以你看，国贸医药8.3亿，西湖乡1.6亿，苗山2.5亿，7.25亿，我是直接跟你讲，感谢感谢你呢。嘿啦，啊委员，你该有，你该知影，你该有恩情的人啦，你该有恩情。啊，所以委员，有当时啊，南北关系嘛会计较呢。我了解，我了解来，可是4.23亿，好，你讲也个对我小好诶，但是一定这是少少。好、哦，你跟我阿秀讲要跟我帮忙完成。另外，业务啊，你得新装造势，安尼跟我修理。我是啦，还无跟你修理。有啦，无啦。我想讲你正人君子，你安尼人前恶手，背后跟我下手。没有，没有，没有。我本来说你是正正常常的呢，你不觉得好？面大粒光，小粒光呢？没有，没有。哎，啊你，你的乡亲看到这個，就知影讲你有讨到建设。啊！你对你无歹啊！那是对你的造势，你里面我平真正国民党诶。啊！你丢水球、撒面轮，是因为国民党要求你，你对国民党冇交代，所以你两边拢赢啦。我是在野党的职责，一个我为地方争取权利，这种我爱做诶。我是啊，你甲你讲这点啊。啊！你也毋是要伫新增选，我伫新增讲。阿公，你都有争取到建设，你这让你的乡亲看，乡亲嘛讲你介搞。本来我是平平常常的，啊，你目前我算个平平算的。所以后摆你就卖丢水球。别人安尼讲啊，各有立场啊，彼此互相体谅嘛。哈，立场的丢水球啥面轮？啊，你别人来给你补助。后壁我讲我大代志啦。啊啊，来。怎啊讲这件个是正港的啦？嘿嘿，我知啦。好，重点在这大水管。那个台西滨公路，你知吗？那个高架化搞这个新竹，新竹过来接来的话，这两毛人，通宵万里拢高架化，至少干那14公里50个路口子啊，希望搞我通过啦。西滨西滨公路，保定你可能个怎样？你回答者。啊是。现在台61线全线我们也有提出一个计划，有23个这个平交路口还没有高架化的，或者是这个是已经国发会原则同意我们会有一个183亿就是从整个新北一直到苗栗这里还需要再把它这个建立包括这个高架化还有路口改善。应该建的不好不，我都会在新店隔壁香山的隔壁啊。香山下来就是我的选区啦，弄通啊，赶快转不通啊！我有跟委员讲，这以前是因为地方抗争啊，所以这一条当时在做高，我保证不会抗争，我在绝对不会抗争。那就要拜托委员多多协调沟通，都给你阿弥陀佛，给你感谢嘞。因为时过境迁了，现在的民意又不一样啊，所以我们赶快把它做回来。你拢后边搞讲，我为省里员个希望我拢差不多呢，好不？卖讲抗争啊，其实那是。要西滨要开路口的问题啦，迄几十年的代志啊，起码观念得改变啦，好不好？对。第二条，台72线陈溪公路，国道一号、国道3号跟西滨公路，是，这点好啊，拜托的，安尼规个给贯穿起来。是，这条吼，咱嘛要走，因为咱吼东西向12条。快速道路啊，过去在做的时候没有跟南北向的国道跟这个61线哦直接系统交流道，所以我们现在把它补回来。好，提线好吧，怎样？跟这条那边走，提线好吧，怎样？我这回刚下单的时候，一定跟咱的林部长，我实在是，我是真的做事情的人呐、啊，我别后边给你推出来，好不？过来，我大水管。那个铁路双轨化啊，你说保证拢为恁台中啊？这超无贵，你要安怎来改善铁路的交通？什么这规划啊？不双轨化，台文到大大山到后龙，白沙屯到新埔，通宵到燕，日南到大甲，啊，这位置哇？有这个可行性研究已经在进行了吧？哈，因为全国的轨道都应该双。
双线化哈，这个也是政策方向。那现在连花东铁路都双轨化哈，那海线当然也要双轨化。安尼，海恁冻起啊，地方拢未发展呢，阮就可怜的呢，拜托的啊。对，这个不止海线，它影响三线那边也会造成容量不足，也会塞啊。大水管台是三线，一定我都要看。黑龙四线道跟它三一下，台是三线变成二线道。过来，微表的过过来之后，丢下龙四线道，可能这个功率变成两线道。啊，那几十年无搞完成，我咋敢方便啊？为了，基本上那综合规划呢，已经进度到这里了，委员应该知道。我不怎么清楚，因为拖得太久了，我实在受不了。物业就会送那两个地位，我不怎么感激的，我常常被骂。啊，都一定要搞改革不？没啦，你更算更孽啊你！啊，什么我搞更算？你搞事，我哪样啦？不是我哪样？啊，所以哦，后摆这个建设啦、预算啦，卖个丢水球啥面轮啦，起码人啊叫你丢水球啥面轮，你讲建设较重要啦。啊，我等让因评估。我再来顶啊！我叫你做位啦。你哈啊！你唔通咧搞更多，各有立场，恁可能个啥安怎领导？别啦别啦！啊！你立场预算不懂，即落立场啊，即落立场无啦，咁我吵啦，好不好？啊！你起码得一直爱甲讲，讲唔好个丢水球啥面轮，立场不要，立场应该支持啊！你拜托诶。你阿你讲了，好，我真歹回答，但是我唔是歹回答，我跟你讲无错。你人滴滴啦。你啦，你啦，我只系给你拜托，哈，好不？啊，那我讲的你听有无？我听有。哦，因为我出去啊，哈。有啦，听有啦。过来，小水管119线，这个连诶，好，啊，过来，西湖西的，哦，西湖西啊，这个有七千几个啦，拢无交流到，我希望这条较特别的。沿着西湖西岸去搞啊，联络到通宵交流道，无这地方永远是没落的。哎，起码离通路科学园区很近，哎，一定还是保定的路啊，看卖的。到现在才有一家超商而已，西湖乡很了好，绝对无抗争。无啦，哎，就拄只讲地方人都要未来。你来知影，离岸风力是我的人，拢是你后边我去了解。哦你也台电通宵厂的三四五高压特电，拢我去了解，还能解释你呢，是的。蛮个怕怕，唔咯。啊，好，好，好，我多多帮忙，好不好？好，好，过来。要这交流道通宵的南边呐，水兵拢无交流道，以前有留了一个口在那边，但是一直没有完成。别个三家没发电，搞我帮忙这里。安尼，我这边商家赶快，你嘛希望我留任着无？个计少。你啦，你都好，你一摆所有诶，啊，我拜托部长，规个今仔委员指教诶，地方需要诶，规个盘查，啊，若好诶，咱就来宣布。好啊，啊，一定，部长一定有甲你交代哦。啊，你干嘛来看这几条？安尼甲我解决一下。啊，你功德无量，我也感谢你一辈子。好不，也请委员跟地方的发展非常的重要。像这有些送审哦，在修正的时候，他再拿回来，速度也可以快一点。我们绝对会协助他。好，继续啊，就答应啊，一定要交代啊，我就叫保定嘛啊，啊保定你不能跟我妈妈胡啊。我依程序要循序办理。你当我台中跟苗栗是一家的哦，你以前讲的我都记得啊。是。那个崔海鸿的啊。啊！你讲西滨啦，你做一个迄个，刚才休息站的观光的景点，我给你建议几啊点呢？但是你要讲土地不是你们的，其实西滨跟国道三交接处只有竹南镇一个，它离龙凤渔港很近，大概500公尺。还有，它是全台湾省第一座离岸风力已经完成设立的地方，风景非常漂亮。啊，您讲了搞公公啊，我没有土地在那边，那渔业署农委会愿意提供土地，要借助你们经验来开发像瑞士高速公路的休息区。高速公路是封闭性的，我是开放性的。啊，一定你才刚好无缘，如果有缘，我给你邀请来看。你也会赞成在这边
开一个西滨的瑞士大势公路的休息站，可以看海，可以看我们的离岸风景。好，好。好，谢谢。谢谢。接着请罗明采委员质询。蔡副院长、在座苏院长及行政团队、各位委员、各位媒体记者先生小姐，大家早安。主席可否请苏院长？请苏院长。院长，早。喂，你好。你好啊。请问那个那天打完疫苗，这几天的情况怎么样？还好。都 OK 哈，对，哦好，那我们现在开始都陆陆续续打疫苗哈，看到去年一整年的这个情况啊，交通运输旅游啊，还有航空可以说是惨兮兮啊哈。那请问一下院长，对于这些航空啊、交通啊，因为疫情影响相关的这个薪资的补助啊、补贴啊，现在还没有继续在进行。那预计这个整个台湾的疫情比较舒缓以后，什么时候会陆陆续续的恢复？我们去那个桃园航空城啊，以前是哈、哦、来来往往非常多，现在是小猫两三只啊。大概未来的情况是怎么样？那政府有什么方案？啊、谢谢委员关心。确实，因疫情冲击国际都受到很大的影响，台湾不例外。但我们因应疫情有各种措施，那详细的情形我请部长给你报告。是，请部长。针对机场啊，相关行业受的影响，我们现在纾困振兴方案哈，本来到去年底结束，那现在行政院也在评估，好、啊，针对这个半年，就是到今年六月啊，啊，是不是能够延长？好、啊，这个是第一季原则上已经有同意了，好、啊，就到三月，好、啊，那现在第二季。啊，这评估中，经费够不够啊？就是看整体的整个特别预算，啊，那就是能够其他的项目啊，啊，有些还有剩余的，好、啊、就可以来支用。另外呢，也针对航空业，委员也知道，我们针对航空业有500亿再加250亿，好、啊，这个融资贷款，好、啊，这个利息的补贴，前500亿有。有利息补贴，后250亿没有，所以这也是为什么现在我们的空运，啊，就是情况还不错，甚至啊在国际上是都名列前茅，哦、啊，甚至华航还少有哦、啊、一点这个啊这个就是盈余，哎，要撑住，要照顾好。我们看到美国哦，它的纾困很大方，就是无限量的这个在支持哈、啊。那看到台湾的这个情况啊，我们也觉得是将心比心呐、啊，航空的啦。然后或者是船运的啊，像小三通现在全部都停掉，船只的人员啊，日月潭的这些哈、哦，这个船夫啊等等啊，可以说是非常的辛苦哦，希望能多多支持啊。我看到那个航空城的像那个免税商店也很惨啊，听说员工都好几千人啊，哈、哦、啊，为了照顾这些人的家计，我们可以做的就尽量来协助，尽量来帮忙哈、哦，谢谢。那另外一个就要请教就是。清明连假疏运的问题哈，每次这个连假来了，
堵车的问题就成为民众的一个很大的梦靥哈。包括平林地区啊，平林我们到了这个连假，常常平林的交流那个匝道就不能开放民众进出啊。啊，所以住在那边乡亲啊，觉得看能不能开放，或者是有什么方式啊，让大家可以进出方便一点。当然，因为匝道的管制是为了让它主干线比较畅通啊，也有效果。那地方的道路啊，那当然就是有就是比较不是上下高速公路哦，这个部分当地居民啊，他还是绕一下。但是总体来讲是对输运是有帮助。那我们也会限这个定的时间，其实也有就是开放的时间啦、啊。对，给个方便嘛，或者是有临时通行证，有没有？毕竟住在平林那附近的人数也不多。嗯，真正堵是堵在那个雪山隧道。是，但是我们过去有将近三成的量外地来的是从这里上高速公路，所以我们后来就把它分流啊，那效果就很好，所以会影响到在地的一点权益啦，我们尽量把时间缩短，尽量争取啦哈。那日前呢、啊？发生的游览车的这个伤亡事件呢、我们感到非常的痛心呢、因为很多都是我们新店的这个乡亲哦，那我觉得这个交通安全哦，应该要痛定思痛。对，现在运安会也在调查针对这个事件，我们内部有行政调查，家属的心理的痛。对，当然该做一些就是他保险的理赔啦，相关的这些抚恤，我们都是全力。争取他的权益，而且加速办理。那这个事故的调查，运安会也好，交通部也好，我想检调单位也都在查，所以我们一定要厘清之后，我们现在是分系统性的要来针对游览车，不管是他车体的打造的问题，或者是有关于就是这个交通管理的手段能够。做一些改善。我希望都可以全面性的整体的检讨，让这个憾事不要再一再的发生。谢谢。是。另外有关捷运延伸的问题哈，新店深坑石碇坪林屋来哈，这个是本席的这个选区啊哈。那我们推动捷运延伸至深坑到石碇的交流道哈，这个已经讲了快一二十年了，不晓得。朱院长，你的看法怎么样？到底有没有机会可以推动？大概捷运延伸至深坑石碇的这样的一个构想，什么时候可以完工？现在是在进行可行性研究。好，那新北市也有送案，我们也针对这个部分做修正请他再补充。因为涉及到运量的部分机场的功能路线的规划等等。所以现在已经回到新北市政府在办理修正中，因为地方的交通建设是经济发展之母啊，是深坑是在101后面的一个后花园啊，其实离101非常近，如果政府有心的话，扩大整个深坑石碇那边的一个改造，未来啊可以成为很漂亮的城市花园。捷运从深坑延伸至木栅动物园，如果可以，再从木栅动物园拉一条线，直接接到101，点对点串起生活的无限方便跟安全，交通更便捷。整个新北捷运的就是环状这个路网那现在不管是东环或者是南北环也都加速在推动中。那有一些延伸的路线是要地方还要再提案。新北市政府是请已经有提出来的可行性研究在修正中，是也拜托苏院长多多协助帮忙因为它一共是126亿，那中央的部分就是大概是45.9亿中央如果出了这个钱了以后，地方赶快新建，这个建设是可长可久可大了，就是未来的子子孙孙在这个地方所以迟早都要做的事情所以拜托。这个苏院长也可以多多大力的关心。委员，这个还不到分配钱的这一部分。对，这个还在前段，也就是相关深坑轻轨这个运量的预测啦、机场的功能啦、路线的规划这些，
因为还有待进一步的补充厘清，所以整个案现在在新北市政府修正，在整个还没有送出来，新北市政府也冲出来，再经过评估后，最后如果定案了，才有经费负担帮忙的问题，所以这个前段都还没有完成。是好，希望说大家共同关心哈，速度快一点。那本席在这个地方大概讲了十几年的我们安坑轻轨，感谢中央大力支持哦，很快的，包括侯友宜市长啊，他也大力在推动，大概明年就完工通车了。哦，这一点有做，我们还是要掌声鼓励啊！谢谢苏院长也一路来很支持这个安坑轻轨。那安坑轻轨通了以后，有一个其中有一个哦，这个安一路、安坑特一号道路、特一号道路啊，这个过程我就不再赘述了啊。现在还有一段，就是往华城的那一段，大概是5公里而已啊。如果从华城那边可以再做一个安坑的特一号道路，有点类似快速道路，直接连接到安坑交流道，那附近大概有30000进出的居民以及学校，这个对地方的帮助很大。在这里要拜托苏院长多多来协助。喂，你讲的就是上次我当院长的时候，到地方那时候徐议长剪彩那个，徐议长还在，那时候核定把他整个路拓宽。你讲的是这个有拓宽的，有拓宽的，拓宽了，早就完工，而且早就通车，不然当年那塞车之严重。对，谢谢。现在要再进一步，对，就是再跨一个桥，大概750公尺，就是、往华城那个方向。对。你很清楚啊，所以院长了解我的地方。这个新北我当然是很清楚啊。然后那边因为有进出有大概3万，很多很多都是当时建设。其实从我当县长一直到当院长，这个在新店地区就是委员你的选区完成的重大建设，非常多啊。非常多，谢谢。包括那几个大桥啊，中安大桥、碧潭大桥的拓宽，包括安坑大桥。非常感谢，谢谢院长。哎，也希望说院长后面还有一点点啊，如果已经10个做了8、9个，后面再1、2个再做好的话哈，那这个更可以加。新北人口最多，应该有的建设我们都是非常关心。那地方上应该完成的应该努力的地方也要加油。那这个是互相大家团结合作把事情完成。委员能够把这个讲出来，同时委员在地方很有影响力，谢谢，也多发挥沟通影响，这个把责任讲到谁的身上都不必，大家把它完成，人民最期待。是，谢谢，我跟那个院长这边全力配合啊。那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综合公馆路廊的问题啊，就是原南北线部分的路段，就是综合那个地方啊。我们现在的交通捷运路网都差不多完成了，那现在就差一点，就是秀朗桥那个地方啊，如果再拉一条线，直接拉到公馆，这个是最近有提出的新的构想了哈。那新北市政府也一直在推动这一段，如果有机会的话，也拜托这个交通部这边可以多用一点心来看能不能来解决地方塞车之苦。好，我们会了解新北市政府的他的。希望推动的方案的内容啊，因为有一些是属于地方道路，那当然我们看怎么样来协助。好，谢谢。那我想交通的问题哦，大家永远是希望越快越便捷，不要堵车越好。那其实这个牵涉到了一个，就是我们整个中央政府的心态，就是我们比如说产业的发展，以后要不要发展电动车？或者是说有什么更新的交通工具，还是我们以后都是用捷运点对点的这个连接？像美国、像大陆，现在全力要发展电动汽车，不晓得院长的心里的构想是怎么样？电动车是一个趋势，那现在很多国家都积极研究开发，甚至于有大厂他已经把这个整个都定出来，确实我们都非常注意，甚至于连无人车我们也都非常注意。那整个情况我们国家有这一方面的先进优势，那相关的我们也都会及早部署，那这个
是个未来，其实我们也应该抓住这个机会，整个来发展。那会不会对外宣布，正式宣布，台湾的石化汽车什么时候会停止使用？欸，我一向不太，就是有一个里程碑啦，我一向的风格不太喜欢哦，一下就讲一个口号或者定一个什么，我很实实在在一步一步把现在的事情做好。这个要突破这些是最困难的。那你讲一个几十年后怎样？那可台世界未来的趋势一定是走到这个碳中和这个趋势，这个不能挡的。为了地球的永续发展，我们也必须努力。那台湾这一方面尽力，那这个移动的这个车辆等等，怎么样让它更能够朝永续这个发展，也是我们现在科技正努力往这方面走。是，我看到我们台湾的摩托车啊，这个废气排放量也非常多了啊、哦。如果说政府能有效的带动整个改造，哦，都全部用这个环保一点的电动车、电动机车，哦，这样对我们永续发展也是有很大的帮助了哈、哦。不只是发展电动车，甚至燃油车、机车、燃油机车，它那个环保的改善也很大幅度。对，我想多管齐下了哈、哦，让我们的环境更舒适哈、哦，让我们未来的子子孙孙呐、啊，可以享受更好的一个交通哦，一个安全的环境哈、哦。另外再请教一下，就是我们那个泡泡啊哈、哦，旅游泡泡，现在这个会慢慢逐步都开放吗？包括小三通什么时候会正式的开始？啊，当然现在从台湾跟帛琉开始哈、哦，也是一个。谢谢，杨耀委员之质询已书面提出，请行政院书面答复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接着，请苏正清委员质询。好，谢谢，谢谢我们今天的主席，我们副院长，麻烦一下我们行政院长，请苏院长。院长，委员你好。哎，院长，院长，3月28号啊，就是昨日，你非常辛苦的来到屏东视察我们的洋葱还有芒果的一个灾情呐、啊，哦，啊，迄个时阵乡亲嘛，足侪甲你欢迎啦、啊，吼、哦，大家可以感受到啊，我们行政团队的一个效率跟执行力。那么，院长，你时阵是1989年，你来做咱屏东的馆长嘛，对不？哈、哦。一九八九嘛吼，加进嘛已经应该是二十多年啦，通一数啊啦吼。那么你对屏东应该拢非常的了解，啊，你迄天伫恒春地署的时阵，你有讲过一句话，你的话我嘛拢打打扣伫立法院在讲，你讲屏东无理由徛买无衰，屏东应该爱好酒伫梦底，甚至讲台湾买爱变做台湾头，咱屏东人才会出头。你做馆长加进嘛嘛二十多年，我们屏东。那一天，我们从恒春视察要赶往访寮的时候，就用个看银河湾。那么在桂林内底要来搞访寮，就已经塞车了。那个时候好像是3-4点的时阵，哈、哦。好，因为我想你会当感受到屏南交通的不方便，所以今天我要跟你探讨的就是说整个屏东县的一个交通网路。那么屏南从你当县长到现在，我记得重大的交通建设。屏北卖讲啦吼，较近啦，屏南多一条所谓的国道石搞咱东港大鹏湾。那么即卖，咱屏南的乡亲拢在一道在诉苦，一道在抱怨，是讲为什么咱屏南地区屏东的南部，为什么无法度去改善着规个整个的交通网路？所以你因着你看到第一张图，就是大家拢知影，迄天咱塞车在台一线跟台十七线因两条台一线汇口交接地，直接辽宁。几乎逢假日必塞，
那现在我们公路总局也有评估三条方案出来，就是台一线的外环连外道路，是不是也当比较拜托议定？这个对屏东整个解决交通，这个屏南地区这个交通瓶颈非常的重要，也当加快角度来处理呗。好，哦，这应该没问题嘛。哦，馆长啊，我若讲就议定啊，拍摄啦，习惯我叫你馆长。因为啊，这屏东的建设你上清楚。啊，伊这吼讲啊，评估较早爱过五年啦。咱屏东实在应该加快脚步来，是不是可以再加快一下？因为包含伊的土地征收都是在最平面的，应该速度会当加快。啊，那安尼大家更能够感受到屏南的乡亲更加会当感受到讲啊，咱大家对屏南的重视。是，这个海线跟内陆线，就是内埔啊、潮州来这条，是水底了夹做伙，啊，两条变一条，迄当然一定塌的啦。是啦。所以要想一个，赶紧啊，莫评估遐久，我来甲报道交通部啊，这家属。好，这个赛事组替屏东感谢咱吼议长啦吼。那么除了这一条连外道路以外，咱大家嘛足重视，尤其是恒春半岛遐乡亲，到底是我们屏南的快速道路，伊哩党甲咱要求，咱做一个地方的民意代表，一定爱听人民的声。所以屏南地区的乡亲，你大家反正讲委员，啊，规个屏南游入去来搞咱所谓的恒春这条，不管是快速道路，还是观光铁路，应该还是可以来加快。尤其是咱的研究报告，规个来讲，若要用快速道路来搞为潮州游来搞所谓的恒春，爱个十一年，一定啊！真的啦，我们都在跟时间赛跑。这个可不可以请我们交通部也可以加快脚步来研议啦？这瑞搞恒春哦，爱个十一年呢，真正足重要的啊！咱屏东哦，大家时间呐，尤其是屏南要起来搞北区，还是要上北也好，我们浪费最多的就是时间。这点我想，一定你应该拢会当来体会的，才对啦。这个是不是会当我来甲交通部讲一下？好，今日我来拜托交通部，有你这条吼，你咧就是咧卡路加迄个路龙迄个问题，所以这拜托部，我有听部长有啦报告过来拜啊，我请部长给你报告者。我说明一下，就是说在最低了解的时候，在用走外环道，现在地方已经有共识，本来有三条路线，现在也选择到最优路线。那这个我们会加速来推动所谓的东边的连外道路了哈。对，好。那至于屏南快速道路，院长也有指示，我们也启动可行性研究，现在已经上网公告招标，哦，四月应该会这个好做决标，做展开新的全整体的规划，好，就是屏南快速道路，然后搭配我们环岛高快速公路网，好，那当然好。这个推动的骑乘会怎么样？会在这个评估里面。我是希望讲，尤其是整个的所谓的快速道路的部分吼，尤其是到恒春，我刚才讲过了，我们当初的规划骑乘是要到十一年。我讲过，咱无遐济时间通等啦，吼，所以这点要拜托交通部。现在重启可行性研究，新的案子应该会把这个骑乘再做修改。院长，我们屏东乡亲几乎每天，大家只要出去立招行程，都会听到在讨论交通的问题。那大家一直都很高兴的，是讲高铁能够到我们屏东来，但是有的人嘛，搁在怀疑，伊讲啊，到底高铁会来袂啦？甚至搁有人甲伊讲啊，讲委员，其实高铁，因为院长你是屏东人，你足清楚，其实高铁呐会当足侪人甲咱主张，讲是毋是有哪会当为屏东市绕来到潮州？因为潮州是整个现在台铁的调度站，未来不管咱有达有讲一个。卖讲考核啦，我们未来的规划拢讲希望讲西部是高铁，东部是快铁，但是怎么样连接东西部？屏东是最后的一里站，所以一定要是不是也让我们交通部更加的妥善完成，在整个的国土规划里面，把整个台湾的整个环岛的一个交通路网能够完整的脉络建立起来。这我已经公开宣布过，就是讲这个设计不只是为屏东，嘛是为全国。所以我有交代交通部，阿妈请因规划时，唔是讲干那沿长对左营到六地厝啊，是啦，爱保留，爱要到潮州，袂使到六地厝啊，全甲修改，讲切长也袂使，爱刷落，这个有已经我已经公开宣布。好，院长，今天是借着这个今天的总质询，再一次透过院长
您的嘴里面来再一次的重新的一个宣誓了哈。所以屏东的乡亲他们也真的可以感受到说，咱建户没有把我们屏东人忘了，不要每次的重大建设都是到高雄为止，给到一条隔边溪，让干妈说好像我们是次等公民。但是主任去讲了，我们可以感受到我们对屏东县的整体交通建设是往前的，而且是有效率的，是重视的。好，院长，我在这边还要再请教你一个问题。我们屏东站在整个台湾来讲，人口外移最严重的就是台北市。为什么他人口外移最严重？因为他的房价太高，所以大概得刷去，不管是去刷去新北市啦，还是刷来伫台南，啊不，刷来伫桃园。那结果，咱屏东的人口外移这十年内却名列台湾的第二名。从这一个现象里面显示出来，很显出来是啥？因为咱屏东的交通网络不够，企业无啥要来啊，我们的咱屏东的主题就业都一定爱去搞外关区。所以在这边今天的交通咨询里面，特别再一次跟院长讲，我们屏东的交通建设应该要更加的快速。我想这点一定你应该当接受我的看法才对啦，吼，是不是？当委员，你看嘞，委员，交通介重要，商业嘛介重要。是啊，屏东人之所以在外流啊，出外打拼，就是可能咱就业机会少。所以我就会宣布高铁南延到六地厝啊，将来要阁刷到潮州。是啦。我当时就宣布讲，伫六地厝啊，遐有一个科学园区、科学园区起来，遐就业机会增加足侪。刷嘞，咱阁有一个叫做科技产业园区，即、這个阁较紧。所以遮相信会让咱屏东。水电也拢好，所以产业来就业机会多，人口外流改善搁倒转来。好，就如同刚才院长你讲的啦吼，加你要好的完整的配套，我相信未来屏东的发展应该是指日可待。但是独立团队讲的高铁，还有所谓的这个屏南的快速道路以外，管住你上前做，以前咱。所谓的高雄市、高雄县、阿哥兰屏东关，叫做所谓的高高屏的大生活圈。但是人即马高雄市甲高雄关已经合并啊，叫做高雄市，但咱屏东还是一样是屏东。但是隔着一条高屏溪，煞予咱看到讲规个建设、规个基础建设，包含很多讲的交通网络，甲高雄有一段很大的差距。所以包含是现在高捷。咱的屏东的乡亲拢大家愿望，希望高捷能够延伸来搞咱屏东。那么起码伊毛规划，吼，规划第一条红线已经是为小港林恒家要去来搞东港大鹏湾，这嘛已经拢定案啦。这屏东人有够欢喜，这是东港地区。但是规个，一六你做过屏东县长，你阁更加愈清楚。咱屏东县除了拢总33乡镇。靠掉原住民八乡，搁一乡的离岛，那么村呢？屏东市上侪人，200,000的人口。那么其中有3-5万人的人口，东港哦，东港是40,000人尔。村呢包含着万丹、潮州、内埔啊，因拢超过50,000。所以迄边遐比较多的人口密集的城市，也用个讲乡镇，因做希望的就是啥？你看到这個图内底，做希望讲会当未来高捷延伸。会当为大寮，伫属于北区也好，所谓中部中区也好，会当为大寮延伸经过万丹，万丹是啊足可怜，规个万丹啥物事都无铁路，拄啊经过一条八八快速道路，经过一个交流道路安尼啊。那么所以希望讲会当为大寮经过万丹这50,000+人口延伸来到潮州，嘛无50,000+，因为潮州伊即马就是台铁的整个调度站。那么了呢？上好是可以当啥？纽约来甲内埔连接，纽约来甲屏东市。那安呢？屏东上重要几个啊大的乡镇，这一定你做清楚。那安呢？连接起来，整个的交通网络，咱屏东的主题，袂讲啊，要上班就走去到高雄，要去遐大，甚至咱会当甲高雄哦一寡附近的乡镇的乡亲来刷来伫咱屏东，我们的人口外移就不会那么严重。包含着啥？最主要交通啦，便利大众运输，你。一定要做清楚，咱若要去高雄、甲屏东、高屏桥、双营大桥，搭便的台车，靠一条铁路运输。所以每一遍屏东的乡亲要去高雄上班，拢有够艰苦，又搁底下在浪费时间。所以这整个的高捷延伸，除了红线的定案以外，要甲一定拜托，从大寮县的这个北区的部分，算中区吧，北区的部分，拢总有几个八条线。
会当去整合里面最重要的乡镇的一个连结。一定，这我讲，你一定做清楚。所以我嘛想讲，你一定心有戚戚焉。这会当来再提出，拜托行政院来好好的重新的再规划一次。委员，你讲这屏东的分析，这真清楚，我嘛足了解。所以前回伫这高雄接温红线，我就特别讲，这个爱赶紧来对小港，来一直来到东港通过这所以这进行这个一条。即马你咧讲诶，连即个几个屏东人口上集中诶乡镇，何伊会当赶紧有哪有接运诶可能？是啦。我即个拜托交通部，即有哪整体拄啊探屏东哦，即大众运运输来当量早做好，比其他诶搁较好。好，我甲委员补充吼，其实咱交通部有补助啊，屏东县政府提起咧捷运路网好的规划案，啊也完成送来。所以刚刚提到的这个万丹跟潮州是有在地方的提案，那内埔的地方是所谓潜力路线，就第二阶段啊。总之啊，地方因为他最了解发展的需求嘛，啊，这个提案我们已经补助，他也送案，好，我们在进行铁道局在帮他做这个检讨啊评估。部长，刚才跟院长你们现在看的是那个潜力路线，屏东的我讲过啊，除了屏东区的二十通满人口，加这几个大的乡，一路上乡镇，所以如果能把它串联的话，对屏东人真的是一大的福音。我谈多少讲过啊，主苏建昌议定一致管定加进屏东的交通的重要建设网路，除了现在定案的所谓的东西向，好、哦、已经定案以外。我们更加期盼的就是高铁的延伸，还有高捷的一个跟 高雄的一个连结，还有所谓的屏南快速道路。那安呢？我相信一定得陈鲁你所讲的，咱屏东未来绝对不是徛买无衰，咱拢希望讲屏东一定会当好酒顶望地。好、哦，这点在此处拜托咱行政一家吼。好，最后我要甲一定报告，一定。咱即马琉球的发展，应该讲是非常非常的好啦吼、哦。那么即马呢，咱干那琉球的民宿，甲要差不多500间，所以每次不管是假日，真的是吼、哦，因为恭喜塞爆了。那平常也是很多游客。那么现在重点就是说，琉球的乡亲做侪拢甲恁讲，双方希望会当更加发展到地方的基础建设，要不然他们那边的旅游品质没有所谓的深度。所以尤其是因有一块上好的，叫做沙马基的露营区，我嘛该感谢咱观光局啦，他们有啊整体规划，但是。人民的声音是希望说，我们不希望再有大饭店的进驻。大饭店它人也要住五星级的也好，六星级的也好，拢会当有做这选择。但是重点是，琉球伊本身伊范围就是遮尼大。那么我们希望的是看到深度，咱会当包含它的潮间带，包含所谓的海龟，吼、哦、海龟的一个所谓的欣赏，就是刚才讲所谓的海洋的一个管所的成立，就是讲会当好啊利用这块地来做整体规划，而不是只有用享用 BOT 的方式引进所谓的大饭店来抵咱琉球，一定有这个专门给提出报告一下，吼、哦，会当希望哦，咱琉球的观光是有品质，是有深度的，啊，琉球进大家做欢喜，吼、哦。谢谢。接着请蔡适应委员质询。感谢我们主席，能不能请院长就备询台？请苏院长。院长好，我想刚才几个委员在提到的时候，你都有提到说台湾的发展，交通是一个重要的物件啦吼。那交通的过程当中，我相信对于推动大众运输的改善，其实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政府的责任吼。那我这里有一个案子吼，就是所谓的 EMU 九百型跟基隆捷运的案子吼。那不，院长你知不知道什么叫 EMU 九百型？大概是什么新的电？马上就要去。对，没错，感谢吼。这个是我们吼，这个之前在立法院。
开会的时候提到的，那当时我有跟我们的部长提到说，这个 EMU 酒吧买完之后，我们希望它，因为刚开始最主要大概就是西部都会的这样一个电联车的使用方案哦。那我当时有希望说可以争取在基隆主办哦，那非常高兴这个4月1号。院长也会跟部长一起来到我们基隆哦，参加这个 EMU 900电车的首航典礼了哈。那我能不能简单先请教一下院长或部长哦？你觉得 EMU 900跟过去的电联车比起来，最大的差别在哪里？好，这个总共有52列520辆哦，因为以前车种很多，我们现在慢慢把它统一，所以未来整个在调度上哦，还有这个我想搭配未来的城际列车。又另外有600辆，60列，这样1000多辆，上百列啊，我想对整个改善台湾的这个台铁的行车效率跟安全会很有帮助。那因为它也很现代型，它的这个构造其实很像捷运，而且很有设计感。那包括每一列的车，这个列车里面也都有一节车厢是可以上自行车，可以这个就是吊挂，这个对以后双铁的交通啊。就是说，咱变形工坐火车，然后够卡够替位啊，到的一个地方就可以上下非常自由。这个对台湾的通勤也好，未来的观光旅游会很有提升。因为我们知道电联车大概对一般民众的使用来讲，它大概是属于短程的通行会坐电联车啦，吼。所以我想说，新的一个电联车之后，一定程度的对于都会区之间的交通运输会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吼。那我看到你们的报告内容写到 EMU 900，它最主要它可以提升到接近40%的运量，吼。是。那我相信对于尖峰时间。尤其像基隆来讲，很多尖峰时间台铁运量不足的问题，我相信借着电联车未来的行驶能够有效的改善哦。所以我还是非常期待我们到时候4月1号的时候邀请院长、部长哦，我们一起到那个地方来体验新的这样的 EMU 900了吼。那完了之后，就另外一个事情就是说，除了台铁之外，当然我们一直很关心基隆捷运这个案子了吼。那基隆捷运事实上现在跟汐止民生线整个整合起来，也要非常感谢院长的指示之下，交通部把这两个东西把它整合起来吼。那对于大台北东区的捷运网来讲，有非常不同的一个新的一个划时代的一个改变吼。尤其是他把台北、新北、基隆这三个地方原来没有捷运的部分全部都串联起来之后，整个大台北都会区我们提到的最后一块捷运的漏网之鱼就把它补起来了啦吼。但是这个捷运的漏网之鱼要补起来吼，因为在去年的10月13号，我们部长跟三个市长有开一个正式的记者会，做了许多的这个工作的宣示之后，那我好奇吼，因为有之前有几个议题还要再沟通嘛，那我想请教一下说，依交通部的规划来看吼，大概下一次3、4部长的会议大概要什么时候召开？我们已经在联系中，会尽快来召开。那目前已经聚焦。第二阶段的议题也有一些初步共识，所以应该我有请王国台政次连63个市长跟办公室，一个月内有没有可能召开？就是越快越好，因为基本上我们已经都有一些解决的方案，所以1到2个月内召开应该是没问题吧？有没有问题哦？那我想这一次的会议在召开完之后，基本上大体的架构应该就是定案了嘛，是不是？对，那定案完之后，最来就是等到行政院再做后续的。核定嘛，没错吧？是不是？是本来的基隆轻轨，就是现在基隆捷运，它其实已经在综合规划。对，综合规划。那我们也先请教国发会的意见，对这样一个路网的整合，那能不能纳入原来基隆轻轨捷运的路线？那他们是支持的，因为这个对解决大概除了基隆的往返台北的这个捷运以外，对于汐止民生线啊，属于东段也可以先做。那对于原来的板南线。能够这个连接我们未来的基隆捷运从这个南港火车站就是去做衔接，而不是原来的南港展览馆，所以可以说也解决掉不止基隆的问题、新北的问题、台北市的问题都一并在这个方案里面可以做解决。好 ，OK， 谢谢。那在这里面，我觉得很大的一个争议点还是关于八堵到基隆这一段的部分了。那这个部分我要特别跟院长提一下的原因是因为院长也来过我们基隆非常多次哦。上一次院长跟我们去看了基隆港周遭的时候，就发现一个状况：基隆港的周遭其实腹地还蛮密集的，就开发非常的密集哦。那当时有一个版本，最早的版本是说要把捷运到达八堵之后，他要把原来台铁
免八堵跟七堵的这一段的捷运整个就台铁的轨道整个置换。那当然这个事情在我们基隆的当地引起许多的不同的意见跟看法啦。那也在这个状况之下，所以后来我们有邀请了这个铁工局、铁道局这部分在做新的规划。那目前的版本大概有这几个，我给各位来讲一下。第一个当然就是说，原来的台铁路廊吼，把它扩建了，扩建成两条台铁，两条捷运。哦，但是这样的话，可能周遭要拆除的房子可能非常的多哈。那第二个就是说，原来的两轨的台铁哈，把它变成什么？变成这个一轨的台铁，两轨的捷运，那还是要拆房子。哦，就是在原来的路廊上面。那另外之前我有向我们交通部有提到，也有跟院长提到哈，就是也许有没有可能，基隆捷运到达八堵之后，走新的路廊。也就是走另外的所谓的基隆东岸的这条路廊，那这条路廊我知道现在铁道局也有请他们在做规划当中啦齁。那当然第四个就是说，那目前大家都还有争议，就只做到八堵而已齁。那我还是要跟院长报告一下，就是说因为这个事情对于基隆未来的发展是蛮重要的啦齁。那我想问能不能请院长跟我们讲一下，就是如果未来有机会，不论是哪一个方案，行政院如果评估之后可行，都愿意来支持，没有错吧？那当然。那当然真的啦齁，因为我很担心一个状况，会不会说因为其他几个方案预算可能有增加的情形，会不会行政院会觉得说哇花太多钱就算了，我们交通最重要是有没有远见，嗯，事情能不能一次解决，不是解决这里生在那里后遗症或其他，或者只解决这一段不解决那一段，所以如果有一个案能够整体来而且有远见，那我们一定全力支持。谢谢院长哈，这个我大概是听过有史以来针对这件事情讲的最有魄力的一段话了哈。这个案子其实20年前就要做了，就是以前都没魄力了。那刚刚院长提的这样的一个重大的宣示，我想对于我们的规划部门来讲，不论规划的结果是怎么样，只要行政院认为可行，我们就给他大力的支持哈。那我非常的感谢，就我作为一个基隆选出来的立法委员，我也觉得未来在这个任内能够做好正式的定案的话，对于基隆长期20-30年的发展是有非常大的一个帮助。那除了这样的之外，另外还有一个国道一号的拓宽案。国道一号大概是这样子，上次我有邀请我们部长来这边看过，那也非常感谢交通部在去年发包，就是做可行性研究评估，去年5月啊，到现在已经快一年了。我想请教一下部长，这个大华系统到汐止，因为现在大概就是西部地区塞车常常塞车的地方啦齁，那目前这个拓宽案的可行研究有没有进度了？有，在3月已经其中报告修正版啊，开过审查会议，那现在在做最后一次的修正之后预计在8月份应该可以完成整个评估报告。评估报告就是，所以3月份有开过其中报告嘛？ 对。能不能请我们部长齁来说一下3月份的其中报告的重点大概在哪里啊？当然这个。说在这个地方要找到路廊是很困难的，不过我们也是尽一切的方法。那所以就是像我们那天去会刊一样，那地方如果可以配合，这个是当然一个重点。第二个当然涉及到如果其他的基隆到八堵段如果要进一步拓宽，那个会影响包括中兴大业的这些隧道啦配合的工程，那就很复杂。所以他等于就是先做前半段八堵到基隆那一段的高速公路的拓宽，可能就是第二阶段的计划就对了。照你的规划是这样子想就对了。是，也就是说，我们第一阶段就是汐止到大华系统这一段列为优先的辟建的开辟的路段嘛，就是拓宽路段就对了。哈，有时候是因为土地取得的问题。那如果说有路廊，那就涉及到用地，然后再就是当然工程技术所涉及的预算。不过就是如果能够有效的改善这个部分。好，我们上次就是说有一个路线，没错。那这个在8月份，我想好评估了8月份定正式的报告出来之后，我们就继续再往下走下去嘛。对对，就会报审查。OK， 好，那这部分到时候再拜托交通部的部分呢，能够持续来督促哈。那另外就是我要感谢交通部另外推动哈，我们在其实，在上个月哈，我们这个其实这个月而已了哈，基隆到台北有新的一条快捷公车。正式的核定通过叫1813D， 那这条是由未来由国光客运来做营运，那对于基隆来讲，它其实基北之间的交通是更加的方便。那这种跨县市的旅运过去因为法令的规定不大容易，好加在这个院长就任部长就任之后，我们对于某一些
各政策的态度做了改变之后，让这些原来不可能的事实陆陆续续变成可能哦。那其中一件事情就是上一次我们有提到客运的行动支付的优惠，这也是我特别要在这边哦，再跟院长跟部长提一下哦，因为我觉得这个案子还不错哦。这个我们在今年度推动了一个电子支付的优惠哦，院长你知道是什么电子支付优惠吗？就是我们拿我们的手机有没有哦？对，我们现在手机不是绑很多的行动支付嘛哦。它的 QR code 让客运可以去扫一下，也就是说你不需要买悠游卡，不用了，就是新的行动支付的一个方式哦。那之前是选定了五条路线，我听说评价都还蛮不错的哦。然后6月30号就到期了，那很多被享受到的这个市民在问说啊，后来的未来机会有没有可能续推啊？因为效果不错，我们就全面推动了，所以确定要全面推动就对了。对，好，那我们期待一个目标。我们希望全国的客运都能够装到，都能实施电子支付。我们有没有预期目标？什么时候可以全部完成？一年内能不能做得到？因为现在生产制造能力我们 国产化有嘛，然后另外客运公司也愿意对啊、来导入。那我们的这个先前的这个示范计划也相当反应很好，所以我们就是全面展开。那因为这个加值的服务啊，其实它会对未来整个客运的不管是它的运量啦、啊，它的这个都会提升，哦，所以这个是整合这个 QR code， 然后让它的服务内容可以做整合哈、哦，是大家所期待的，我们会加速来推动。来，院长，这一次哈、哦、示范五条路线，两条在基隆，两条在台中，一条在屏东垦丁。我听说效果都还不错了，所以我希望未来就表示大家因为时代的一个进步嘛，大家用手机来支付是个趋势。我期待啦，行政院或者交通部能不能宣示在一年内完成全台湾所有客运电子支付系统全部装设完毕，好不好？客运公司都有，那这个如果说他的这个你那个用手机去刷，就是 QR code 的那个设施嘛，他要做更换，我们就是全面推动。那交通部也开始要补助计划，我知道了。我的期待是说，希望吼能不能全面推动了、欸。委员是这样，这种行动支付，这个时代一直往前走，这个方便而有效等等。那相关的配套措施啊，怎么样子能够到位？那我请交通部，这个也是属于我们智慧化的一种啦。没错啊，都因为未来都应该往这方面走了，所以如果能尽快往这方面大的目标定，那大家往这里走，加快一点脚步，是，其实是好的。我为什么这样讲？原因是我看交通部对这个目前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时间表出来，所以我在这边才会向行政院跟交通部呼吁，我希望啦，一年内完成相关的建制啦，哦，除非生产设备来不及啦。如果生产设备来得及，为什么就交通部就是要求客运业者要去装？哦啊，因为我们交通部对客运业者都有相关的补助办法嘛，你只要要求他做，他绝对会去做。那我们期待在明年的这个时候，全台湾就可以，可能是全世界第一个国家全部的全面电子支付客运，我觉得这是蛮进步的一件事情了哈。好，那最后一个事情就是关于邮轮复航的一个事情哈。院长，你有没有坐过邮轮？没有，没坐，有机会来坐一下。好，因为邮轮旅游真的还蛮好玩的啦哈。但是邮轮旅游现在哈，只有一艘，基隆目前只有一艘，就是探索梦号在基隆的一个邮轮的旅游。那目前在复航当中吼，有三家业者在申请啦。那我期待交通部能够在这个案子的审查也能够尽速的加速，好不好？我们已经报中央疫情指挥中心，谢谢。我们也会再跟他们沟通，能够加快。我跟院长报告一下，邮轮的旅游旺季是7月1号了，七月份啦。所以我们要7月份要让他能够复航，可能我们5月左右他就不需要完成行政手续，因为他人要进来要隔离，所以我们期待速度加快，让国人在台湾做一个海岛国家，在这个部分有新的旅游选择的一个工具，好吧？我想拜托院长跟部长就这个部分，我们努力来推动，可以吗？好，好，谢谢，好，谢谢。谢谢，周初米委员之质询已书面提出，请行政院书面答复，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接着请赖瑞荣委员。好，谢谢主席，好，请苏院长跟林部长。请苏院长，交通部林部长。
院长辛苦了哈，院长。喂，你好。早上其实听了徐大姐很有感触了哈，其实交通真的是百年建设了哈，对，有远见的建设对整个台湾是非常重要。那特别是刚刚也提到的哈，把我们当时前瞻的轨道运输哈，真的是被丢面粉、丢水球，甚至丢鸡蛋过来的。包括高铁当时还被评价的很差了。我认为其实交通建设对于整个很重大了，特别是政府能够做的事情，很多不是民间能做。那政府做了重大的建设下去之后，对于整个台湾的发展、城市的发展就非常的重大，全世界各国皆然了。所以真的很感谢院长、部长，有政府会做事也是让人民高度肯定。那我想接下来是不是我就也谈一下几个议题了，就是其实上次也跟上个会期总咨询有提到了第二过往隧道，那当时部长其实有提到了，就是他同意补助，但是希望是高雄市政府来提上来。那现在高雄市政府也提上来了，那我先请教一下部长好不好？什么时候可以来把这个部分做核定？这个由港务公司它的营业基金补助，那执行当然因为涉及到这个是属于在港区外，包括地方道路跟都市计划还有这些配合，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已经同意了，我们会配合市政府就是来加速这个就是可行性研究。所以部长这个没有问题了哈，没有问题。好，这个会尽速来核定嘛。我主持过会议，是协调好的。虽然说实在对港务公司哈，这个例子哈也比较新呐。不过因为它比较特殊啊，因为它当时的过港隧道确实就是港务上的需求了哈，总是在老百姓上。那未来港务上的需求是不是很高？这个当然不确定性，但是至少可行性先展现出对旗津居民的一个支持跟善意了。我跟委员也说明哈，这次因为我们七贵嘛的开发，对，那可是我们国七又还没有办法来完成，那也包括我们让这个所谓的货柜还有这些货车的另外的专属的哈，它也可以走的路线14亿啊，也是中央地方大家协调，那赶快来超，不能讲超前部署，事实上已经先前没做了，我们赶快把它补回来。所以部长这个也确定同意了吗？对，我们的想法就是说，港务公司不能只管港区的交通，你一出去之后就大塞，那也会回堵啊。可是过去的观念或做法，可能就是会比较有一个辖区的概念。那现在我们是从它的功能，所以尤其现在地方政府、高雄市政府很积极。所以我们在协调上也就很顺利。对，因为这个港区的货柜量一出来，马上进入到市区的道路了，所以它对于地方上的需求。那刚刚也提到，国道七号还没办法完成，那七贵又即将要来运作的时候，如果没有及早来做一个专用，所以这个14亿的部分，部长跟院长、部长这边是支持的啦，哈。是在院长指示下，那委员也一再的推动，我们已经定案，已经定案了，正式跟委员来做个报告。好，谢谢部长，谢谢院长了。我想这个对于高雄的周边的这个非常的重要了。再来，我想也请教一下院长了。其实另外一个很重要，之前我们的高雄的红线、橘线到现在黄线，对高雄都非常重要。那刚刚有委员也提到了，高雄的红线南延这个也非常重要了。那也谢谢院长过去担任过屏东的县长，也很了解。其实也从到小港到林园，甚至到东港，不仅对于小港跟林园的乡亲，他可以搭乘大众运输，减少人员的伤亡哦。以前一定要骑摩托车，然后港口人一定骑摩托车，那万一运气不好，就遇到这个大型的车辆伤亡严重。那有了这个大众运输以后，我想对他们安全有很大的保障，包括到东港。那现在高雄市政府跟屏东县政府评估过，也决定采用一车到底了，我认为这个是对的方向了。如果你到了小港还再转另外一个运输再到东港的话，到林园东港的话，这个在时间跟未来的使用上都非常的可惜。那这样的方向我认为其实是一个符合百年建设有远见，在未来来看这个是一个正确的方向了。那院长，这个方案现在已经送上来，高雄市政府送来一车到底的重运量方案，院长你支持吗？会，这个会支持的。对，那个是不是就请院长再加速了，好不好？如果能够及早完成的话，我们就有机会让他及早动工、及早完工。那每一年如果能够多拯救几位的性命的话，其实我觉得都非常值得了。那边是工业区，我们一方面希望减少那空污，希望大家多搭乘大众运输的运具；一方面我们也希望他们能够搭乘大众运输，孩子要到市区就学或者是要到这个外出的话，大众运输就可以了，好不好？这个对他们来说是非常重要。好，谢谢院长了。我想这个对高雄来说非常的重要。再来也是要谢谢院长了。前镇渔港
60亿这个经费哈，院长也去看了很多次，而且也多次去宣布哈，这个对于前镇渔港，对于台湾最重要的远洋渔业的这个基地，非常非常的重要了哈。但是前镇渔港其实未来的愿景这样子规划完成之后，哈，我想好的招商之后，对整个高雄的这个发展很好。我们看到日本的丰洲市场，它的整个推动不仅是消费地的一个市场，同时它结合了轨道的运输，它同时也带动了旅游跟观光了哈。从我们每次去东京，一定会去足地市场、丰洲市场。好，那我们看了一下这个整个这次计划里面，其实在于这个大楼哈，水产品物流大楼，包括船员中心，包括码头的改善，好，都很谢谢院长大力支持，也做了很好的一个改善。但是唯一一点点很可惜，就是交通的动线的部分。到交通动线的部分，现在考虑的还是以这个接驳车辆了哈。那但是接驳车辆，其实离不远了哈，从旁边的捷运黄线站已经到了草衙了，然后已经到了我们的前镇这个区公所这边了。如果再一站进去的话，其实就可以到达前镇渔港。哦，那我的想法是，既然黄线都已经做了，那我们也在前镇渔港也投入了这么多的资源，那也想要请问一下院长啊，能不能帮忙高雄的这个前镇渔港的最后一里路，让捷运有没有机会再评估一下，把它从前镇区公所这边再延伸一站到前镇渔港，让前镇渔港这样的效益未能够发挥到最大，让它招商能够得到最大的一个效果。我多次到高雄前镇渔港，这个全台湾最大的渔港，我们要做整体规划一次更新，不要拖拖拉拉，也不要零零碎碎。本来它的规划是小小的，对，零碎的，只带一栋大楼。这个很谢谢院长。整体的，而我这个整体不但是港的建设，甚至于连连外的交通建设，连污水的处理建设，都是一次交代。所以有关交通的部分，我拜托交通部是整体规划，并跟高雄市政府连公车路线都一体，不要这个好了再又重新开来挖挖补补，不要这样，一次让它完成。院长，你看一下，就是这个部分，现在我们的黄线是到前镇高中这边了哈，那其实在进到了前镇渔港，在一段路就进去。那如果进去了以后，其实对于就像我们到了竹地到丰洲，我们一定会选择搭乘它的捷运，搭乘它的地铁过去。那如果这个部分，当我们也投入了这么多资源，把前镇渔港打造成这个现代化的渔港的时候，那相信未来会有很多观光客有意愿到。那如果公车系统当然也是，但是相对上还是没那么方便。如果有机会把轨道建设一次完成的话，有机会把前镇渔港这样的百年建设，最后一里路一次到位了。那真的希望，我当然知道这并不容易哈，但我希望院长跟部长回去能够再评估看看，有机会给高雄让他一次到位完成一个这么重大的一个建设。这个委员，这是你的选区，你非常清楚，而且你更清楚乡亲的期待。我当年建设台北淡水渔人码头，我就是这样一体建设起来，到今天还是最出名而且游客最多的地方。前镇渔港比这个还更有潜力，因为它还有大量的远洋渔货回来的这个运销，对，所以这个要满足三个消费群，一个是运鱼回来买鱼，这个大批发，这个是船卡车跟鱼的大批发，这是一种；另外一种是来这里吃鱼游玩的在地或观光客；第三个是来看海港风景的。这个很多不要让他开车来，真的就是捷运、公大众运输，这样才避免。虽然我已经要求停车场要为三种人设计，不是设计一种的，而且路线不要砸它，还要区隔的，这我都老早交代。所以能不能做好，这个农委会、交通部跟高雄市政府，这个委员在地方你直接联系方便。而且陈其迈市长下军令状两年要完成，那这个能不能做到，委员也就地监督沟通。好，也谢谢院长了，真的大力的支持的建设。那我想后续我们再跟部长来。好，我也跟委员补充说明哈，我们交通部已经有补助高雄市政府就捷运路网的规划纳入这一条线。另外刚院长也特别指示，不只是捷运，包括
公车这些公共运输，甚至自行车。好，那当然自用车的停车位跟整个道路，好，我们都一并好扩大范围来做处理。好，谢谢院长，好，谢谢部长。那接下来是其实高雄的机场了，好，国际机场，这是南台湾最大也最重要的一个机场。那当然也很谢谢院长、部长大力支持，我们有做了一个2035年的一个整修的一个方案了，哈，整个再造的一个方案，希望给南部的乡亲，然后一个很现代化而便利的一个国际的这个这个机场了，哈。那这个期程大概都在进展当中，但是因为最近大家遇到一些疫情的关系，但人数减少，但是整体上高雄的整个国内外的游客的量，商务客游客量其实持续在增加的。那是不是也先请教一下部长了，哈？这个计划现在进行的进度到哪边了？我们经过检讨再规划，哈，有扩大，哦，所以现在不只是2035，我们在延长5年，哈，那总。我们就是针对未来的二期扩建的航厦的容量是以1650万人次，好，那整个航厦就是么字形的，好，就串联起来了，不是像现在还要再去接驳。那而且我们也针对客货运哦整体的需求做了规划，包括周边的土地，所以未来的小港机场啊，会它作为哈我们不只是西南向。我想是一个区域性的国际机场，哦，它会是相当大的一个功能，这也是大南方计划啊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火车头的这个政策。这个委员，我想当初你作为选区的立委，一定没有想到前镇渔港经费这么多，我给的这么大方，因为我一直认为国家就一个，如果我们现在没有设计好，将来。在那里西装做好了，再来钱拉拉补补，钱多更多了。就像高速公路，当初我当省议员，那个胡美煌局长，当初告诉我说，原规划是南北各10条路线，但当时建不及此，所以你看整条高速公路永远在那里修修补补，再封几线修几线。我一直深以得到这个教训，那已经是40年前的事。所以前镇渔港我这样，所以刚才拜托这个委员，其实不是为你的选区而已，是为整个国家。现在这个机场，我也希望交通部部长也在这里，局长也在这里。这个规划不是只有为旅客而已，是这个整个台湾的发展。现在总统的大南方计划，包括科学园区扩展，包括高雄要从重工业转型为科学园区。再包括我们这个高雄这个新海湾的这个建设，亚洲新湾区的，对，亚洲新湾区5G AIoT， 对，总统跟我一起在现场宣布，你也在场，对，未来这些最先进的晶片科技产品、资通讯产品，那都是小而美，运费很高，也可以从高雄机场出去，所以这个规划。我也希望本来是高高屏呐，但屏东机场因为现在中国一直侵扰我们 ADIZ 西南空域，这个屏东机场的军事非常重要，所以高雄机场这个应该是个怎么发展？这个又涉及到周边那个限高的问题，所以这个我要请交通部拜托林部长率所属。这个也要有远见，而且一次规划好，然后整个做，所以不只是人货，这个货还要为未来做打算。这一次全世界民航空运大撇钱，只有我们华航赚钱，就是把握货运机会。谢谢，谢谢院长，谢谢部长了。我想这个661的这个规划，我想这样的规划，我相信是对整个未来的整个台湾是相当重要的一个规划了。那我们希望加快它的启程，好不好？因为原先一定要花18年的时间哈，桃园的第三航厦只要花5年，18年，我希望加快这个速度，好不好？部长再麻烦哈。现在最后一个了哈，时间非常少了哈。铁道也像是百年建设，然后高铁，好，但现在我当然同意往到这个屏东去，但是。台北的部分是有板桥、台北跟南港三个站，对大台北地区相当重要。那高雄现在新的这个高雄车站非常的现代化的一个车站，那市区人口也非常的多了哈。我希望
部长、院长、部长能够评估看看左营是不是还有机会能够再进到高雄火车站去，如果有机会到那边去共购的状况下的时候，有机会让整个高雄谢谢郭国文委员的质询已书面提出，请行政院书面答复并列入记录刊登公报。接着请邱成元委员。好，谢谢主席，我们邀请苏院长以及林佳龙部长。请苏院长、佳龙部、林部长。院长早安，部长早安。委员你好。我想这个，我们今天就来进行这个交通组的总质询了哈。那首先第一个议题哈，来，我们要先看一下这几年来哦，近三年来这个道安恶化的问题哈。那这个部分哈，我们知道说，其实先请教院长哈，就是说台湾道安问题恶化哈，道路交通事故发生的比例越来越高，虽然我们现在是人口下降，但是我们交通的这个道安的这些事故数字却一直攀升。那像这个受伤的人数今年已经超过48万人，是有史以来最高，近三年来死亡的人数又攀升到3000人，比疫情死亡的人数整整高出了300倍。所以政府应该要，我认为说应该要拿出这个防疫的态度跟这个力道，跨部会彻底整顿这个道路交通安全的议题，不可以这个放烂了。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数字，其实说这个事故数其实是年年的这个，尤其近三年攀升得非常高。其实从这个101年的3219人哦，到今年，其实到106年有下跌到2697人，到今年又慢慢回升到3000人。其实这个比例是有陆续的升高，当然这个有很多问题的哈。那因为这个道路安全牵涉的问题很广哈，所以目标管理我认为非常重要，尤其现在新的一个道路交通的形态，包括现在外送员的这些问题，其实都是道安必须要去注重的。那我们也看得到，其实这一个月来，包括这个西滨快速道路，连这个四起的重大的交通意外，还有包括这个苏花公路的这个游览车的事情，其实都是国人非常关心的，而且这个死亡的人数其实跟疫情来讲，甚至是比较高的，尤其是说这个在肇事的车种的部分，大货车的管理更是非常的重要，因为大货车的死亡率是最高的车种。其他的管理目标包括像这个机车组，还有就是说我们这个相关伤亡的这个族群，都还是以这个70岁以上的老人跟18到24岁的这个青年的这两个族群是车祸率的这个致死率的最高。所以以下几个重点，包括等一下我们要谈的就是要提升游览车的安全，还有就是说包括西滨快速道路的这个相关的整建跟管理，还有提升它用路的安全，这些部分其实我们等一下都会来谈到。所以第一个，我们先请教院长，就是现在的这个目前这个交通部的这个机制，道路交通安全督导委员会是每月召开会议，但是这三年来确实这个道安的问题是严重的恶化。那目前我们想请问院长，是不是满意现在目前这个交通部道安汇报的执行成效跟现在的机制？这个我对于交通事故最感遗憾，因为这是最不值得的悲剧。没错。那交通要改善四个面向：交通工程、交通标志、交通法令、交通道德。那今天你看看这些车祸的发生，都不出这四个状况。那其实台湾的交通工程改善很大，标志也很好，但是在其他的面向上，我们也不能归责一个交通委员会、运安会等，而是要全面拿出方法来。所以我特别期待我们全国来把这个如何破车祸死亡率、车祸伤亡大大来降低，我们一起来面对这个问题。我你有没有具体的改善方案？几个来，我一直要求相关管理上，我们要比如刚才委员提出来游览车到底是在规划设计上，比如进口车牌做车体，这中间有没有问题？规定上这个要求的标准上有没有问题？第二，
如果没有问题，那么施作上有没有问题？有没有放水或其他检验上的问题？我想谢谢 这几个面向，这个非常重要。这个等一下我们会再深入的讨论。但是我们现在实际看到的就是说哈，其实我国车祸的死亡率哈，我们这边统计了一下数字，是欧盟的 2.5 倍，甚至是日本的3倍。请问道路交通安全督导委员会这个具体的成效，确实我们没有看到提升。那我们希望说在一年内能提升到欧盟国家的水准，这个部分我们是不是请林佳龙部长，是不是可以做得到？是不是给我们回应一下？我跟委员说明哈，当然交通事故涉及到人车路哈，还有资讯的问题啦哈。我们做中央跟地方做了很多努力，虽然这个道安会是一个协调的机制啦，那地方政府是执法。好，那另外还有宣导，也包括我们现在把这个一些教育部的课程也可以纳入。那再就是工程面，好，这些道路的设计有些有状况，我们现在都在做危险路段的改善。关键现在就是高龄化，现在的长辈啊出门他过马路，哦，这个其实是彼此我们都要非常注意。这个我们也进行过大执法，有它的效果。可是我们就越来越高龄化，说这是个趋势，不是我们没有努力，是它的这个趋势抵消掉我们的努力。第二个就是机车，台湾是机车大国，很多年轻人他还没有真正的这个对这个道路安全管理规则了解，他可能这个部分是使得他的年龄为什么趋向于就是说20岁上下。再来第三个，有一些新兴现象，就是像电动这个自行车，这个管理我们现在在把它纳管，包括它的时速，包括它的牌照，包括它未来要求。所以这三个是导致我们新的事项里面的，因为包括我刚刚讲的高龄化，还有机车，尤其是外送，再来就是有关于电动自行车现在非常的流行，这要纳管。好了，谢谢部长回应了。我想你讲到几个重点，等一下我们再来深究。那我这一题我们先就教院长。我想其实我们单从这个死亡，刚刚院长也讲到这是最不应该，因为这个都是这是我们国人的生命了。那我希望说院长，你是不是拿出你当时在防疫这个非洲猪瘟，还有我们现在这个 COVID-19 去年这个防疫的态度，我们是不是有必要来提高等级，我们是不是要透过院的等级来整合这个跨部会，针对这些交通道安的问题来做一个通盘的检讨，甚至是召开院级的这个相关的专案会议。为什么我这样讲？因为其实道路的问题，除了我们刚刚讲的交通部的全责的这些，在不管说在硬体上，在道路安全，在工程上，其实我认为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这个道路教育的问题啊，就是用路人的这些宣导，还有这是不是可以在我们的教育体系下去纳入这些相关的概念。其实要做一个全民的教育之外，还有就是说，包括说这个相关的道路规划，其实跟各县市政府，还有说内政部，他们在做一些都市计划相关的一些建设的盘点，其实都是有相关的。是不是如果说要重视正视这个问题，是不是应该要拉高这个院的层级？是不是请院长来？对，谢谢委员。其实今天行政院很多事情，第一，我都是大部长的时代，部长就负责整个部的所有业务，部长要把效率弯滑找出来，整个做到有效。如果跨部会的，我一定在很短的时间，根本不是再去叠床架屋另设什么任务编组，我反而随时都来在院长室召开相关的这些会议，这些才会及时有效。我们想是要把那个绩效做出来了。那所以我现在具体问一个问题，因为西滨这个月来真的事情，这个大型的车祸意外，这个确实让国人非常的担心，尤其连假又将至。那其实部长前上个礼拜也提出，就是说西滨快速道路35亿的优化工程，现在目前项目大概都已经确定，但是现在目前的工期要3到4年，这样的效率是不是院长到底能不能接受？安内甘美湖，因为这西滨的问题，其实它有非常多的问题，包括因为它等于是一个准国道，那它也不用就是收费，然后它也有这个没有避车道、二次追撞的这些问题，那我希望就是本席要求院长，是不是可以责成这个相关的优化计划，可以缩短在2年内完工？委员，是不是可以做到？这个期程在算是这样子算，比如说我们说电包膜灌水泥要搭有一定的时间，这不是讲你甲划定
啊，帮我管理三天都要跳来。啊，不过你即马都，你南北户企业为有没有紧急？譬如说，我讲完，我讲完。好来。至于如果是属于行政流程，那可以一并进行的，分段进行。那我一定要求超快，比如这一次从这个桃园新竹这个联通自来水管20公里，如果你从头做到尾啊，跟把它分段接起来，就提前6个月完工，本来2年的变成1年4个月完工了，现在在通水了，所以相关的工程请交通部比照办理。我跟委员简单说明哈。有些马上在做，有没有初期可以先改善的部分？比如说，我们这个提高见警力跟执法也确实有效，整个肇事力这个事故降低很多，这个是一个。第二个能见度仪，就16座，我们已经加了2座，然后到年底会有完成，这个不用到4年。再来就是说，我们的过磅因为有一些大货车那它免收费，它就从这里所以这一些这个过磅的设施，我们会在适当的地点，但是因为它毕竟不是高速公路，所以在设置的时候，周边的道路环境会限制我们，可是我们来克服。再来就是整个变成一个行控的一个中心，就是类似高速公路，我们把全线的监测系统，还有用一个中央控制中心。说实在，这个当时的这个省道在做的时候都没有这些配套。那我们现在把它定位为准或类高速公路，说实在，但我想要把这个安全真的要去做到，其实是非常大的挑战。当然，但是我们希望就是提升用路人的品质，还有这个维护国人的安全，这个还是我们必须共同努力的目标。所以希望部长跟院长，我们还是在这方面可以以这个准国道的相关的这些概念上去来去协助，好不好？我跟委员说，2年其实我们应该是可以。应该作为目标来缩短，不用到4年。你们都定长一点了，但是我希望你们可以提早来去完工，而且甚至说前期的一些相关的应变措施先做哈。那我们现在来谈游览车哈，游览车这次腾龙游览车的重大事故意外哈，其实运安会其实发现了这个座椅少了2根固定的螺丝，影响安全的结构，总共检讨了3次车祸相关的车厂的这个车种哈。那现在目前召回1189辆哈，但是现在这个车安中心检验结果却表示通通没有问题，他不管说是锁4个还是锁2个，他只要承受。740公斤可以这个承受它的这个拉力测试，它基本上就是符合这个规定。但是这个部分就两个概念上是有点矛盾哈。那其实这个部分就是说，其实政府没有，我们昨天在交通委员会也询问了次长很多相关的问题，可以说是政府并没有明确的规定相关如何固定座椅。还有用勾的也没有问题的相关的这个具体的机制，只是用一个这个拉力测试740公斤的这个概念来去定义哈，包括就是说这是游览车事件衍生出后来的这个游览车的这个评鉴的制度哈，也这个空窗了将近5年的时间。那这个部分其实我们来请教院长哈，运安中心前2次的车祸哈，其实就已经发现了这个问题哈，当时。如果能够及时召回检验，并要求改善，或许就有机会避免这次的死伤这么严重哈。但是我们现在都是发生了问题才去做紧急的应变哈。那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内部的行政上还是有一个疏失啊。那所以在运安中心说这个车体的这个座椅结构有问题的部分，跟车安中心的这个说明它互相有矛盾的部分，那。请问院长，针对这件事情，你的看法是怎么样？要怎么样去完整我们后续的相关的法制上的规定跟相关评鉴制度的提升？这个部分你有没有掌握？委员，刚刚我在说明里面就讲到，是规格的要求设计有错误，还是在检验有放水，或者是其他这个设施的这个材料品质不够？这3个方面，这个如果有任何人为不当的，那追究责任；如果不是，那就应该改正过来。对，但是像我们现在游览车的评鉴制度，像我们上个礼拜在交通委员会咨询，确实现在目前它相关的制度还是停留在105年。当然，部长当时有说我们会陆续的去把它完善，但是这个确实，其实从这种种迹象反映，其实这个相关的管理机制上是失能的。包括这次的这个锁螺丝，因为我们现在是进口底盘进来，我们在国内在组装，那我们现在游览车大部分国内还是有很多车体上结构跟他们要。
提升他们的所谓舒适度、豪华度，在这个组装上，他们有一些其他的考虑。这个部分其实是不是应该要把它更明确的法制化来去定义？是，我跟委员说明啊，这好几个层次。第一个层次，我们的规范有不足，好，我们就修改。好，目前我们是有很清楚针对这一些安全检测的基准啊，虽然是按照国际标准，可是。因为我们就是有底盘车，另外在改造台湾很特殊的这个情形，所以我要求回去，好去检讨跟改变这个这是安全检测的规范，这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说，它的这个设计只有一辆，好进行这一个测试，其他都是用书面审，好那也是静态的。那我们现在用实车动态的模拟，目前我们已经挑选几部车，再来就是我们要到实地要去检测检查，是要到。车厂，而不是让他这个来，所以我们要会抽检，是会全面性的来进行抽检。至于说他那个螺丝到底几个，我想时间有点，那个推拉力等等，我们会很尊重运安会他指出的，我们觉得要还是要专责的单位，专业的单位去重新定义，把相关。谢谢，包院会交通组之质询已询答完毕，休息5分钟，休息之后进行司法及法制组之质询，现在休息。